什么叫高？这他妈的才叫高啊！啊，昨天晚上喝到3点多，啊，现在感觉还飘着呢。啊，今天嘛，我们就排上一个头一天喝多了之后，第二天特别解酒的一个东西。哦，老板好，那啥，奶茶有没有？奶茶有，抓饭有。哦，今天特意来喝你们家奶茶的。哦，好，可以。他们家的奶茶真的就特别适合喝完酒之后第二天，哎，加上这个厚厚的奶皮子，特别攒劲。这个里面茶叶几种有呢6种？6种茶叶啊！对了，对。啊，怪不得你们家奶茶这么好喝，厚厚的奶皮子，6种茶叶熬制而成，太好喝的很。啊？这个抓饭。抓饭吗？抓饭，这个抓饭。哦。这样子抓起来，1个小时抓起来。这个样子抓起来吗？啊，抓起来。手不烫坏了吗？我也不是，这个米一会儿装的这个。哦，先把这个肉。肉熟好。然后把这个米直接盖在上面。啊，就焖熟就行了。抓饭攒劲啊！你给我来一份吧。好，来一份。这个羊腿抓饭多少钱？38。哦吼，免费加米啊？免费，米加米免费，啊，拌面也免费，加面是4个5个免费。管吃饱。对，管吃饱，不要浪费，你吃饱行了。咸咸的，香香的，厚厚的奶皮子，醇香的奶茶。他们家的奶茶让我感觉特别惊艳的一点在哪儿啊？虽然奶皮子很厚，奶茶也很香，但是盖不住那个茶叶的香味儿，就是你喝起来一点不会感觉腻，奶跟那个茶叶的香味儿融合的特别好。之前来过一次，喝完之后回去，这个味道始终就在我脑海里面萦绕，忘不了。哎，吃饭之前我想说个事儿，你们觉得我高傲吗？前两天我去仓吉跟大胖一块儿吃了一个牛蹄子，这个事儿咋回事呢？他今年夏天的时候去过那家店。那个就是把上来的菜吃了一遍之后，最后说了一句啥话？说他们家那个3炮台那个茶是全场最佳。然后呢，这个老板也挺有格局的，人家把这个菜品改进了一下之后，又特意联系大胖过去说，哎，你来尝一尝，我们家现在有改进了。但是大胖呢又觉得特别不好意思，他觉得把人家喷了一顿，咋喷了还？所以就特意联系上我，意思是我跟他一块儿。就是我到仓吉去了，然后给我安排一个，让我说我想吃牛蹄子，这样就比较那个好一点嘛。然后我从乌鲁木齐特意跑到昌吉陪大胖去拍这个视频，结果视频发出来，下面竟然有人说：“哎呀，漠然你高傲球子的，你傲啥呢？不就比大胖多上几个粉丝吗？”哦，这话把人说的，哎，我是感觉又气又委屈。哎，我友情客串。啊，我1分钱也不收，我还跑上几10公里跑过去，就为了帮大胖拍个视频。然后下面竟然还说我高傲，说我架子大。你见过这样的吗？我跟你们真正说一个什么样叫架子大的啊，发生在我身上的，就今年上半年3、4月份的事儿。咱们新疆有一个大咖啊，具体名字我就不说了，到我们郑州。他去看一个蜜雪冰城，考察一下，他想回去开一个，给家里边的姐姐呀找个事情干，考察去了，给我打了个电话，啊，说哎漠然我到那个你们郑州了，我到河南了。其实郑州离我家还有将近200公里，我过去我也要坐高铁过去。其实完全我可以说，我说哎兄弟，我郑州离我还挺远的，有200公里呢，你不行你来我们家我安排你，你来驻马店我安排你，对吧？但是我都没有这样做，我特意坐了个高铁跑到郑州去，特意招待人家去了。头一天晚上
我想着人家从新疆跑到河南来了，先好好吃顿饭嘛。然后第二天我再一起拍个视频嘛，我说，因为这个事儿感觉也比较有意义嘛。新疆朋友从那么远几千公里跑到我们河南来了，我们拍完一期视频，感觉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视频，对吧？人家就直接拒掉了，没有任何原因，不拍，直接拒掉了，不带给你找任何理由的，就拒掉了，不拍。什么叫高傲？这他妈的才叫高傲啊！听完这个故事，还有说我高傲的吗？马肉和马肠子，他们家是自己宰的马，自己灌的马肠子。前面强哥特意拍过一期视频，就是跟着这个老板一起去选马、宰马、灌马肠子，整个一系列的过程都有。很神奇，刚才来的时候胃还在往上翻的呢，一碗奶茶喝下去，胃口就开了。他们家从早上到晚上什么饭都有，早上就是奶茶、薄皮包子、烤包子，中午是拌面、抓饭、炒肉，晚上还有那个大盘鸡啊，霍尔达克。我上次来吃的是马肉懒人，那个做的也特别香。像这种宝藏小店特别难得。哦，好。羊腿吃完，把这个马肉和马肠子往上一盖，这立马就变成了一份马肉抓饭。马肉这个东西真的只能是冬天吃，夏天吃上估计得流鼻血。配着抓饭送的小咸菜，这个是胡萝卜，这个黄萝卜。不浪费啊，光板行动。如果你来新疆被朋友搞翻了啊，第二天就整上这么一碗奶茶。这小窍门一般我不告诉别人。OK， 这期内容就是这样，下期见，拜拜。再不要说我高傲了啊。